如果我们石磨机电源打开之后会发出这种2块石头摩擦的声音，那我们也是要稍作调整，把2块石头的间距调开，一样从3个调整螺丝开始。这次的话，我们从上面看的话是40中转，我们要40中转开它。好，转到没声音，然后再换第3支。3个都没声音之后，我们要再做调细的动作，变逆时钟转。有声音之后再退。